按着哎，按着哎，一把。爸爸再拍一个，有没有让你想到这个？想到他很小的时候。你在摄影哦。哦，出来了。出来了就舒服了，应该还有。他除了发怪声以外，他也没有哭，所以应该想要试着把它弄出来。应该是 the right thing to do。摄影机这一层看到他这一块头发比较少，这一区。最近发现他的哭声很好。出来了，又出来一点点。又出来一点点。你忍耐一下。